这个林妃，可知你是我斗雀宫之人？他不仅知道，而且还叫嚣说，打的就是斗雀宫的人。放肆！他到底什么来头，竟敢如此狂妄？林妃是江城古武界首屈一指的人物，现在排名天榜第九，实力强劲。师父，这口气咱还是忍了吧。你的意思是，为师这个天榜第七也不是他的对手？徒儿不敢，徒儿只是不忍师父。够了，欺辱我的弟子，我定要他付出代价。对了，召唤出魍魉残魂的那二人现在如何了？不能让师父的注意力被转移，还是先搪塞过去吧。哦，那二人使出隐遁之术逃脱，暂时找不到踪迹。既然如此，我就先去会会这个林妃。敢伤我弟子，我要让这个林妃明白，我斗雀宫可不是好惹的。借刀杀人这招果然好用。大师兄，不好了！慌慌张张，成何体统？启禀大师兄，道宗覆灭了，长老以下弟子全部遣散回家。什么？是谁干的？去查清楚。是。难道这世上真有隐世高人，竟然能把刀宗给灭了？平早不是在做梦吧？小灵竟然能凌空御物，这可是大宗师的手段呢。还能内经外放，难道真是天纵奇才？好累啊，不玩了。等等，你刚才是怎么做的？略，告诉你。我看你又吃皮羊了。师父你快看，林大师来了。这个谎你已经撒了不下十次了。师父是真的，骗你是小狗。林大师要是真来了，嘿嘿，我给你学狗叫。叶道人，好久不见。别跑，我要追上你了。林大师近日驾临，不知有何贵干呢？我正好路过，顺便来看看小灵而已。林大师，我有一事不解，小灵明明没有半点修为和真元，怎么能做到内劲外放呢？那不是内劲外放，是念力，或者说是精神力。那不是洞虚境界的手段吗？难道小灵他尚未入境，但因为是仙人转世，所以不用从零开始，只需要修炼精神力即可。等到达一定程度，就会褪去凡胎肉体，直接登仙。想不到这世间还有这等好事，那我是不是也能？这是开挂，一般人做不到，你就别想了。是瑶光？斗雀宫的太上长老苏明月来找你麻烦了，他要你挑个时间地点和你一决胜负。我没空，让他回去吧。哼，就猜你会这么说。林妃，我听见了，你伤我弟子却敢做不敢当，就不怕我把姬瑶光抓走吗？你想要斗雀宫灭门的话，大可以试试。谁也不是吓大的，一句话，敢不敢应战，谁怂谁孙子。这人看着仙风道骨，说话怎么这么社会？林妃，我们抽空去南陵雪山玩吧。啊，三日后，南陵雪山。好，敢放我鸽子，休怪我半点不留情面。林大师，出什么事了？有个笨女人要找我决斗。确实够笨的。哪个笨女人啊？苏明月。苏明月，斗雀宫太上长老，天榜第七。就是他。
林大师，斗雀宫是当今古武界最强宗门，你到底是怎么惹上他们的呀？没什么，不过是顺手教训了一下洪啸威而已。什么？那可是斗雀宫大弟子下一任的空主啊！林大师，你快跑路吧。你认真的吗？你放心，老夫定会尽全力帮你挡住苏明月，但是我走之后，小玲就无依无靠了，我希望你能照顾她，这是我唯一放不下的事情，拜托了。传闻陈大师是内境巅峰的高手，是当时最年轻的化境高手，少年宗师啊。阴煞古变，什么东西？邪招。抱歉，对不住了。那家伙好像只有元婴修为，半个月连破三阶，开挂了吧？开挂？我才不干那种丢人的事儿。我靠的是抱大腿。嘿嘿嘿，小子，你要是不给钱，老子就把你扔回海里喂鲨鱼。哼，陈医生，你快想想办法。会治病？开什么玩笑！我去，福哥，你这是一路开挂到现在啊，双双变这么牛的。看我仗剑多事，成就最强神王。你们竟敢加害无期，罪不容诛。就连斗雀宫的古武巅峰高手也做不到这种程度。若是他们无法给出一个令我满意的解释，那就只能灭族了。大祭司，他真的是预言之子吗？是说这个东西吗？跟本王手上的是一模一样的，为什么本王召唤出来的是一个废材人族啊？我老婆是魔王大人，每周五日上午10点更新，不要错过哟。仙门弟子来到都市，进城豪门气少，我本低调，逼我嚣张，既然如此，我便猖狂。最强气少，火热开播，一样的热血，不一样的崛起之路。邪鬼正面刚，解锁末世的99个女主。世人都说玄家玄红武功在世，你是说玄机和那个叫阴姬的女子勾结了？爹，何时才能为您报仇啊？